今夜幸福了，你是宇宙万有下唯一的唯一，也只有你才被赋予追求人生课题的能力，你欠缺的只是练习。欢迎你来到今夜幸福了，来练习。好，亲爱的朋友又在空中跟大家见面了、哦、然后呢，那个今天邀请到身心工作者、哦、那个蒋唐，来先跟听众打个招呼吧。各位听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蒋唐。哎，你的声音怎么这么好听？有吗？谢谢，那个小安。OK 哈、哦，那个、今天呢、哦，想要跟我们推荐哪一本书呢？我今天呢想跟大家推荐哦，《面对家人的情绪勒索》这一本书。是，嗯，为什么会想到推荐这本书呢？因为、哦、我想各位听众朋友们也知道，就是在这一年多以来啊，其实台湾的出版业哦，出版的几本跟情绪勒索这个主题有关的书，对，那有几本是翻译国外的、哦、重要的心理学家的著作嘛，那有几本当然是华文的著作哦、嗯。但是我觉得就是安逸欣老师哦，这一本面对家人的情绪勒索这一本书啊，我觉得比较特别的地方是哦，他从意识层面是还有灵魂的层面哦，是告诉我们一些不被家人或是其他人际关系情绪勒索的一些方式，是那我觉得重点是那个概念、哦、很重要，是对，所以我读来哦，其实哎，觉得这是一个很新，但是又觉得不新的想法。那很新就是说，哎，它颠覆了一些外面的在讲情绪勒索的书的一些内容哦。那不新就是说，其实安老师讲的哦。都是我们都知道的、嗯、但是很少人会真的把它实践在生活当中，是那我们都知道说，诶，在每一个章节的后面，对对对，其实安老师都会给大家方法，是是是，那这个方法其实我看了一下、哦、这些练习不难耶，但是哦，重点就是你会不会真的去做，这是第一点、嗯、然后你会不会真的天天做，是然后再来就是你会不会把它当作是你生命中的习惯，是那我觉得如果说诶可以好好的读安老师的这一本书，然后每一个章节后面的练习对都好好的做、嗯、我觉得一定焕然一新对是嗯，对啊，你刚才讲说里面有很多小练习嘛，对不对？对对对 对, 对啊、嗯、你这些练习有什么特别的之处呢？像我觉得让我印象比较深刻的啦、哦、就是说在第四章，对，就是婚后面对第二个父母你该怎么做这一章，是是是是，其实这一章我觉得对于华人社会来讲、哦嗯、是很、嗯、我觉得是很重要的一个章节。嗯，怎么说呢？对，因为我觉得一个女性对、哦、或是说一个男性，对，在还没有进入一个新的婚姻伴侣关系之前，其实他跟自己的原生家庭已经有很多很多的内在的纠葛，那这个纠葛其实就有很多情绪勒索的成分在里面了、嗯嗯哦嗯、那自己跟原生家庭的内在纠葛都还没有处理完，是又在进入一个伴侣关系婚姻关系里面，不只要跟伴侣处理很多的内在纠葛，还要跟伴侣的父母，甚至是伴侣的兄弟姐妹，嗯哼，就一大群亲族去处理情绪纠葛。所以我觉得安老师其实他这一本书是有铺陈的，嗯，就是说先跟自己的家人，先跟自己，然后慢慢的再跟婚姻里面的，是那个家族，然后可能再到人际关系，其实这是有步骤的哈。那在这个第四章婚后面对第二个父母你该怎么做这边，我觉得很棒的就是呢，用肯定句。建立自己强大的内在、那其实这是一种意识的催眠嘛，对，然后再建构，是那我们一定要先丢到原来的，是好、哦、那个比较旧意识
的那个习性的那个想法，是然后用肯定句的方式自我催眠。嗯，那我觉得这里面有几句我就觉得很棒啊，是比如说就是哎，我是个有能力可以协调任何状况的人，嗯，对，或是我能处理好任何冲突，是，或是我坚持自己的立场，是，我觉得我坚持自己的立场这件事情，对，在华人的传统的家庭里面啊，其实很多很多的状况会让父母在孩子坚持自己的立场的时候，对，哦，会认为你不孝。对啊，对啊，有没有？对啊，或是说长辈在长辈的看法里面，孩子坚持自己的立场，可能就不孝。是，或是说你隔壁邻居家发生什么事情？对，其实我们常常有时候也会用旧的对意识的状态去评论，是是是，我们所谓的触鼻盖表的事情对对，或是自己家族里面的事情。对，那在那么多压力之下，我们可不可以坚持自己的立场？嗯哼，那我们怎么办？怎么办？我觉得一开始就是要用肯定句。哦，哎，这样会不会，比如说那一些老长辈，他们会觉得说啊，你在自我感觉良好都不会顾我们啊，然后只会顾自己。我觉得就这一点呢，啊嗯，哦，我的想法就是说，如果今天呢，哦，我们是带着觉知，对，就是说，在我的起心动念，嗯，我的初心是我都很清楚，我的初心是为了什么，而不是因为内在的小剧场而产生的那些想法，是或是说内在的洞，嗯哼，哦，匮乏焦虑不安是，哦，去产生的那些想法，嗯，如果说我们可以真的是带着觉知产生的那一个初心，然后产生的那个想法，我觉得我们的内在力量就其实是稳的， 是，哦，是。那当我们在这个状态的时候，其实面对长辈的指责啊，对，我们也就不会陷入他的剧本，嗯嗯，因为长辈的指责其实是他们可能某个程度的投射，对，或是他们以他自己是的想法来诠释我们的选择。对，那如果我觉得很重要，我还是要强调那个觉知，嗯，就是说我们如果在觉知的状态，其实面对外在，不管是长辈，是面对所有的人际关系，是面对当对方开始对我们开始做情绪勒索的动作的时候，我们够不够稳啊，嗯哼，哦，我觉得那个就跟我们的觉知有很大的关系。是，对， okay， 所以那个我们蒋老师特别在讲的就是说，是不是这个自我肯定句要做的一件事是先修炼好自己，啊，让自己可以稳定，然后自我肯定，然后那个就是突然那个长辈丢了一个石头或者丢了一个什么东西以后，你可能只是看他这样的经过而已，而不会去起的那个涟漪这样。我觉得就是其实这可以是同步，是对，就是说如果我们今天还没有那么有觉知状态的时候，还是很容易陷入别人的剧本的时候，肯定句是一个让我们稳定，是让我们稳定的一个工具而已，对，嗯，但是是不是只能透过肯定句来让自己稳定，嗯，那也不一定，其实因为有很多的法门，是只是说安老师提供了一个比较简单的法门，就是说你自己写，嗯，自己说，因为我们都知道书写是有它的力量，对，说更有力量，因为声音频率都会在我们的体内震动嘛，是，那你多说正面的事情，嗯，多说肯定的事情，对，那必定在我们体内产生的震动就是正面的，是，对，因为 我想各位听众朋友们一定都有看过那个江本胜博士的实验嘛， 对不对，对于水结晶，对，你说正面的跟说负面的那个结晶就截然不同，不太一样，嗯，对，所以我觉得我们可以透过书写肯定句或是常说肯定句，嗯，然后自我建立那个内在力量，是，那当我们内在力量够稳，嗯，其实那个觉知度就会渐渐形成，我们就不会陷入别人的剧本，嗯，那当我们开始觉知力够稳的时候，对，那觉知够清晰啦，内在力量够稳的时候，其实有没有肯定句，嗯，也不是那么重要的。OK， 对，嗯，没有，因为有时候一般可能会觉得啊，我这样每天对自己肯定自己，然后我要有立场，我要有自信，我要懂得协调啊，每次都看到对方情绪一来之后就破功这样子。其实我觉得每一个人都有这样的历程嘛。是是是。对，那我觉得，但是在我们又破功的时候，是我们可不可以马上看到自己破功？是，但是就当下就
提醒自己。是是是，对，因为我觉得觉知就是在一次一次的破功里面去形成的，而不是说我每天在那边念肯定句说肯定句，我每天在那边做很多身心灵的仪式啊工作，可是一到关系里面就完全就不行了，然后一不行我们就又退回来自己的空间，然后就与世隔绝。 对，因为我觉得这个不是正面的，对，让自己带着觉知的方式啊，所以我会觉得我也不是鼓励大家要让自己一直在关系里面冲撞，不是， 是就是自然心平常心，是就是说当事件来的时候，对，我们可不可以就面对，但是我们很清楚的去知道我们面对这个事件，这个人际关系，是这个状态，这个语言，人家丢出来的语言，对的内在品质，我们自己的内在品质，我们当下是怎么状态，我们可不可以马上觉知到。好，那如果我们又再次陷入别人的剧本，对，我们可不可以马上看到，然后又再回来自己的核心。其实我觉得这是一次又一次的练习，是对，然后每一次的事件可能来得越来越大，对，但是我们可不可以因为越来越大的事件，然后又时时的提醒我们拉回来自己的核心。是，我觉得这个是人生啊，这个就是人生。对，没错，对啊，所以我觉得那个蒋老师讲得非常的好哦，就可以把就是我们练习的这些重点哦，一一的描述的很清楚啊。里面还有什么东西？就是这本书还有什么重点呢？就是我觉得蛮有趣的啊，就是说其实哦，安老师点出来一个我觉得是很关键的地方，是就是说容易被人家情绪勒索的人，对，基本上都比较在意别人的认同，这件事情。对啊，谁不在意别人呢？那我看到这个时候我其实是会心一笑的，怎么说，就是说其实也开始跟自己的生命经验或者说自己的教学经验有关嘛。那我也发现我自己来我这边的个案在咨询的时候，我就会看到说，其实如果一个人他比较是把他的眼睛，对，把他的注意力、日常生活的焦点放在外面，是，就是寻求别人的认同，寻求别人的肯定，是，然后需要别人的掌声。那这些人其实他都是以服务别人为目的，而达到自己想要的那些认同、赞美跟掌声。那他其实很少真的拉回来跟自己的内在有一些连结嘛，是是。那这样的人真的我观察到很容易陷入被人家勒索，被人家情绪勒索的状态。嗯，所以我就觉得这个安老师就提醒我们，其实安老师很多练习哦，我想听众朋友们如果看到这一本书一定都会发现安老师会提醒我们的都是一直回来，对，跟你的内在连接，是跟你的内在连接。那我们到底要跟我们的内在怎么连接呢？对，这是重点，这个是重点嘛。那我们到底要怎么去看到说我的内在到底发生什么事情，是才会让自己一直陷入被别人情绪勒索的状态？是对。那我觉得其实很多练习是要让我们拉回来，是好。那到底要拉回来干嘛？好，跟自己内在连接什么？我觉得这个时候还是要感谢外面那些人。对，就是如果没有外面的这些事件啊，对，我们怎么样让自己拉回来，看到自己内在有一些意识状态是的问题，或是说，所以要感谢常勒索我们的那些人。对，但是感谢常勒索我们的人，对，跟我们要一直被人家勒索，其实这个不是这个，我觉得这个不能把它混为一谈。就是说我觉得就是有的时候我们要想为什么我们常会被人家勒索，情绪勒索这件事情。好，那我们一直被人家情绪勒索，然后我们又一直感谢人家情绪勒索，对，那不是一直在循环吗？对啊，就有人好像受虐者心情，对，或是受害者的情节嘛。对，那当我们一直被人家情绪勒索的时候，好，我们感谢他了，对，的同时是我们可以做什么？嗯，我觉得这个才是重点嘛。是，那可以做什么？就我觉得要回来了，对，看自己为什么一直被人家情绪勒索，那是我觉得那一定是一种模式。对，我们要去看的是为什么我们让自己处在一种这样的模式。当我们看到
惊觉哦，就是我们开始觉醒自觉说啊，原来我一直在一个模式当中。是，好，我觉得这已经是万幸，就是说看到了。是，好，那看到了之后我们就是要面对，对，真正的去面对它，对，然后再来就是处理它。嗯哼，好，那我觉得我们要看到自己的模式其实很难。对啊，因为你知道吗，事件一来的时候，你就直接针对这个人，这个事件，这个事件，对，开始在评理说，哎，你怎么可以这样对我？我平常就已经是好做牛做马了，没错，对对。然后，但是我们怎么样在这个当下，不一直陷入那个剧情？对，我觉得很重要，也是我常常跟我的个案讲的，是就是在当下，其实我们要产生任何的情绪跟语言的时候，告诉自己先深呼吸。哦，是，对，你知道我们只要一深呼吸，我们那个焦点马上就拉回来自己身上，就不会被对方任何的状态一直拉着走。是，好，那这个深呼吸其实会让我们把觉知拉回来自己的内在，开始跟自己的内在有一点小连结的时候，我们其实就跟对方的剧本有距离了。是，是，那这个时候慢慢的就是可以被对方的那种情绪的纠葛，对，牵制，其实会慢慢的有距离之后，就很难被他勒索了。哦，这是一个练习啊。是是是，我觉得要练习。我记得是这本书的好像第一个练习就是教人家怎么呼吸，怎么静下。对对，所以其实我觉得我刚才讲过，安老师他是有步骤，嗯哦，就是慢慢的，然后其实都不难嘛。对，只是看你要不要做而已。对，因为有时候我们常常就是那个想说啊，情绪来了，我现在要一般心理就是心理书不是跟你讲，我就要先跟你界定界限，因为就是你的界限已经超过我了，或者我界限已经超过你了，对，才会有这种勒索状态。是、啊，但是我怎么想，就是这个理智在想，但是情绪来了，他就不会。对，我也很理智的说什么划界线，你就是踩到我了啦，我就是生气啊，我就是不喜欢这样子。因为我们当下其实身心都在感受，对，因为那个脑，那个理智脑跟身心感受，当然我们会说是身心跟脑其实是有连结的，对，没错。但是当下我们对于那个语言，对，那个可能那个情境，其实身心的感受是最直接的。那我们马上就觉得难过、气愤、不甘心的时候，人一定有防卫。那一定会马上就想要反击，对，因为那个是保护自己的一个方式。其实我觉得这中间哦，我们都不去论它的对错，其实因为那个都是个过程。只是说在这个过程当中，对，我们真正学到了什么。哦，是，那这个真正学到什么会让我们在下一次遇到相同的过程的时候，对，我们慢慢的跟对方的情境，对方制造出来的情境开始有距离。然后这个距离哦，其实就是我们常讲的界限嘛。是。那是，但是那个界限不是用我们的脑，对，就是说我要跟你有界限，就是现在就是要拿出我的界限的时候，其实我觉得那个都是命令自己的。对。那对我而言，我觉得那个界限是要自然而然。你自己发自内心哦。对。然后带着清晰的觉知，你自己就会有一个我们所谓的规矩。是，就是那个圆，就是天圆地方那个规矩。就你不会命令自己，是，你知道那个中间你就是怡然自得，你就是有那个位置那个距离。对，那我觉得那个跟安老师刚才提的很重要的一个就是深呼吸，就是呼吸有关。就是说我们如果常常知道自己的呼吸，常常知道自己呼吸状态是什么，对，其实你就会知道说哦，我现在可能在哪里？是 我到底在哪里？是，我是在那个人的剧本里面，对，还是他演他的剧本？是，但是我很清楚的当个旁观者。对，对啊，因为你知道，就是懂得我们想先暂缓一下的这种深呼吸，或是你其实你就是把所有外界的焦点把它收回到内，对，回来内在来这样子。对，好，那这本那个面对家人的情绪勒索，还有什么重点可以跟大家分享？因为剩一点点时间。我觉得啊，有一个大家真的每天都可以做的事情，就是写下三件值得赞美自己的事情哦。是，但是安老师有强调要持续一个月以上。其实我觉得这个很重要啊，因为我觉得很多人哦，其实都想速成，
好，就是说在任何我面对负面的情境之下，是我希望能够改变自己，然后让自己马上变正面，瞬间变正面，是，然后就觉得哎，好像我就好了，嗯哼，但是哎，过一阵子又发现哎，我没有好，我马上又陷入别人的情境，负面的情境，负面的剧本，所以我觉得就是一定要持续的，可能就是关注观察自己的呼吸，嗯哼，把意识焦点放在自己的呼吸，或是说多写，对，就是正面的，对，正面的语词，对，赞美自己的事情，或是赞美他人的事情，嗯嗯，甚至是感恩自己，是，好，感恩他人，是，我觉得那个就跟我们常提的振动频率有关，嗯，是，就是我们如果常让自己在一个正面的，是，哦，振动频率之下，其实没有任何人可以对我们情绪勒索，嗯嗯，对，因为其实我们的意识就创造我们的实相， 是，今天我们会让自己在很多情绪勒索的状态，势必是因为我们自己，对，准备好让人家勒索，就是，对，就是其实我们的脑，我们的意识建构里面是没有这一条，就是不被勒索是正常的事情。是，对，因为安老师在他的书里面有提到嘛，就是我们一开始其实就是要让自己有一个想法，就是不被勒索，对，是很正常的事情。是，对，就是我们要有这个概念，就是不被勒索，嗯。不被勒索，对。那如果我们没有这个概念的话，我们很难，啊，很难从被不被勒索或是被勒索是这个分析二元对立里面跳脱。对。那如果今天我们真的有觉知了，对，其实被勒索不被勒索，其实跟我们都没有关系，对，就不在在这里面，我们就没有在这个剧本里面，嗯哼，这本书就不用看了，没有啦，就是，对对，开玩笑，对，对对，没有，嗯，没有，因为你知道吗？就是真的是都很开心的人，都是幸福的人，对，就没有勒索跟被勒索的，对，就是讲得很好啊，就是我们也不可能去勒索别人，对，我们也不可能被人家勒索，是，其实这个都是很，我觉得就是没有跳脱，那怎么跳脱？我觉得是我们自己的意识状态，对，我们自己的能量场，是，然后我们自己的觉知度，对，还有起心动念，是，我觉得是多方面，嗯哼，就是相辅相成而成的。哇，那个江老师今天给我们讲得非常的好，我们谢谢谢谢，对，介绍这本那个面对家人的情绪勒索快乐文化出的，谢谢，拜拜拜拜。